我是Donnie Vermillion，正在维利地亚主星的高空轨道现场直播。整个救援计划就是让工人们采集仙气水晶，然后修复。你们听到轰隆声了吗？那是大自然的力量。只剩三分钟了，不知道指挥官们这会儿脑子里在想什么呢？太阳的岩浆已经涌上来了，我们看看下。 水晶已经交付了，不过这只是稍微推迟了一点点。我们的地震专家 Terry 传来报告说，地震活跃度正在增强。看这架势，敌人是要……岩浆又涌上来了，但愿他们已经稳。 地震专家Terry的判断，这颗星球的寿命只剩四。我收到消息说，环境稳定装置现在已经恢复了25%。一只末日巨兽已经准备破卵而出了，发现敌方打击部队。 我把这个叫巨兽，这巨兽完成了。我们的部队是临时工兵，又是一次地震，岩浆潮要来了，请继续锁定。刚刚得到消息。 进化完成。准备防守，我们的敌人。进化完成。亚历山大号发射准备完毕。我们的 SUV 我的末日巨兽已经饥渴难耐。刚才的地震只说明了一件事。 又一次，观众们，又冲上来了。我们来看看，好像巨蜥又出现了。不过指挥官们准备采取什么行动？进化完成了。
成。敌方部队正在朝我方。就要来了，少来了！我收到报告说，熔岩正在喷涌。巨蜥又出现了，我通常不会在报道中掺杂。进化。岩浆又消退了，其所经之处只剩。我方部队。再过四分钟，我们就会眼睁睁地看着这颗星球毁灭。岩浆喷涌即将来临。刚收到最新消息，岩浆即将喷涌。我们的部队已经熔岩巨蜥出现的时候，通常四周到处都是火焰。帝国的盟。岩浆好像完全消退了，指挥官。我最再过四分钟，我们就会眼睁睁地看着这颗星球毁灭。从时间表上来看，工人们这会儿应该开始收集水晶了。敌人好像要来找。群遭到攻击，我们看看更多的感染会何等效果。我们的部队与敌人交战，我们的 SCV 遭到攻击，敌人似乎要来考验一下我。一名搬运着仙气水晶的工人当场惨死，又是一起。我方部队遭到攻击。我认为下一波岩浆爆发将会突破地幔层，又一波岩浆潮来了。我们先放一段赞助章的吧。稳定装置已经充能75%。巨蜥又出现了，我通常不会在报道中掺杂。我方部队遭到攻击。岩浆潮快要退了，但千万不要走开，观众们。亚历山大号已经准备就绪，我们还在等待工人们收集水晶，然后送往稳定。现在，来指挥亚历山大号。地震专家 Terry 的判断，这颗星球的寿命只剩四。方部队遭到敌人强打我们击。你要我干掉谁？地震活动所引发的震感撼动了维利亚主星的地。岩浆又来了 ，UNN 的设置。岩巨蜥出现的时候，通常四周。
球到处都是火焰。帝国的盟军插播一条消息，帝国盟军杀害了一只濒危。这波爆发应该是彻底结束了，我们来看看。我把这个叫末日巨兽，瞧好，发现敌情。指挥官们的工人们应该很快就会拿到水晶兵送到稳定装置那里。我方部队遭到攻击，你要我干掉谁？我们的部队与敌人交战了。地震活动又频繁了，岩浆喷涌即将来临。再过四分钟，维利迪亚就会彻底毁灭。两位长老，刚收到最新消息，岩浆即将喷涌。你要我干掉谁？点亮你们的战刃，战士们。有消息说，岩浆正在下沉，重启稳定。我方部队遭到攻击。我的末日巨兽已经饥渴难耐了。